欢迎回来。在埃及足球暴力事件之后，数千民众2日走上街头抗议，军方和安全部队未能防止这起惨剧发生。虽然塞德港市和埃及足球协会的高级官员都遭到解职，但是民怨依旧高涨。游行群众在开罗自由广场与军警发生激烈冲突，遭到射杀，使得本事件的死亡人数增加至76人。塞德港的足球惨剧激怒了埃及民众，数千名示威者周四呼喊自由革命的旅程将继续的口号，游行前往开罗自由广场抗议警方和军方统治者失职。一些抗议者在广场上点燃火焰，另一些则在内政部附近与防暴警察对峙。有示威者试图冲破带刺的铁丝网，一些则对警方投掷石块，警方发射了催泪弹。据报道，大约有20人因为吸入催泪弹烟雾而受伤。与此同时，塞德港市长、警察总长以及埃及足球协会高级官员都被解职。据 BBC 报道，检察官还下令侦讯暴动后逮捕的52人、塞德港市长以及警察总长。国会议员马吉德表示，正考虑起诉内政部长。另一个议员马哈茂德说，国会讨论后正把这个事件交给一个立法委员会进行彻底审查。当天，埃及军方还宣布针对这次骚乱中的遇难者全国哀默3天。新唐人记者韦清一综合报道。